感谢您各位的掌声鼓励。再做一遍自我介绍，我姓多，多少的多，我叫多子轩，谢谢。童年，在咱们小时候啊，小男孩捡的是学生发，海军衫、海军服，穿梭在校园，下身的背带裤啊，多么好看！一双回力牌的球鞋在脚上穿，红领巾就在眼前戴，家门钥匙挂在胸前。小女孩梳着麻花辫，蝴蝶花的头绳搭在双肩，太阳花的发卡头上戴，腊梅花的小裙身上穿，小碎花的凉鞋蹬在了脚，就好像动画片的花仙子站在眼前，一幕幕，一幅幅，天真画面呢，至今回荡在脑海之间。童年渴望快乐课堂，清楚记得我的同窗，就像这个小姐姐一样，是一个可爱又可恨的小姑娘。一到考试，总是举手，老师，她作弊；老师，她骂你；老师，她喜欢我。这老师很生气呀，出去。罚站去面壁，请家长，太淘气。现在回想，老师不易呀。如果那时光能倒流，真希望认真学习，努力积极。小姐姐，如果再给你个机会，你是否同意？你看，不好意思了你。80后，咱们一起玩过的游戏，那些年呢，没有互联网的任何信息，只有这小霸王游戏机记录着80后的点点滴滴。推铁环，跑来跑去，是否记得那些年咱们一起折过的纸飞机？知道了啊，扔出之前咱们总要，哎，这专家还不少啊，哈一口气，然后扔出这个纸飞机，直到现在有时想起这哈一口气。有什么可神奇的？80后，两个女生在胡同里跳皮筋儿，玩耍嬉戏。是否记得她们唱着游戏旋律？小皮球、香蕉梨、马莲开花。2526。2527。2829。31。356。357。3839。41。这个行业不好干了啊！两个女生在一起，总是爱说各种小秘密。嗨，知道吗？咱班的马世明特别淘气，呸，你知道吗？他喜欢你哟。嘤嘤嘤，别胡说呀，也没有证据。哎，给你很多零食，我记得有麦丽素、大白兔、大大卷儿、比巴布、亲戚虾条、猴王丹、无花果、酸梅粉，还有一瓶山海关。你看，重要证据。哎，他给班长怎么不提呢？他给班长牛羊配、山楂糕，外带一瓶健力宝，还有一盒高乐高，还有什么话梅糖、牛奶糖、酸糖软糖、胶皮糖、花生糖、玉米糖、酒糖、塔糖、喝巴糖、香蕉糖的棒棒糖，还有一个放到嘴里倍儿巴乱蹦的是。这儿再鼓掌多好，你说说啊。80后，咱们一起看过动画片《变形金刚》《葫芦娃》《天书奇谈》《机器猫的口袋》，真不一般。我也曾幻想带捉蜻蜓，在天空盘旋，任意门，想去什么地方你随便选，迈不开开任意门，别有洞天。是否记得那个旋律？大头儿子，小头爸爸，大手牵小手啊，走路不怕滑，都听过吧？现在回想啊，小头爸爸有点傻呀。大头儿子不像你。七龙珠、奥特曼、海尔兄弟是好少年，宝莲灯真灿烂，沉香救母，力劈华山。有一个动画片总会有一句真相，只有一个，是哪个？呵，看的东西还不少啊。现如今的你我呀，肩扛生活的负担，在座有一位是一位，每天挤在公交之上，每天行走在地铁之间，可以说一碗泡面泡出你我的苦辣酸甜，色界冷暖变化万千。长大了回想着信念四个字，浮想联翩。再回想着青春呢，碎变容颜。再回想着爱情，我都没有。你在哪边？
再回想童年，点点滴滴数不全，岁月悲歌，人生如戏，成长或许迷失方向，处处碰壁，受尽创伤。各位都说成熟是好事儿，但我看来呀，并不是那么回事儿，都是压力的演变。如果允许呀，都希望自己是一个孩子，躲开成长道路的磕磕绊绊。无论怎样吧，保持一颗童真，看待现状，看待周围的大街小巷。愿每位八零后的梦想一一实现，八零后的青春不老容颜，八零后的爱情终身不变，是八零后的童年好梦长圆。多少年的情啊，多少年的爱，看那时光飞逝，岁月如梭。朋友，咱们感情色一旁闷，哎，都在酒里，什么话都不用说。这多少年的风啊，多少年的雨，看那时光荏苒，岁月斑驳。朋友，咱们感情厚可不够，哎，都在酒里，什么话都不用说。这多少年的情，多少年的爱。朋友，咱们感情后喝不够，都在酒里，什么话都不用说。这多少年的情啊，多少年的爱，看那时光飞逝，岁月如梭。朋友，咱们感情色一旁闷，哎，都在酒里，什么话都不用说。这多少年的风啊，多少年的雨，看那时光荏苒，岁月斑驳。朋友，咱们感情厚可不够，哎，都在酒里，什么话都不用说。